把非遗的传统青刀木雕做成现代小黄人玩具木偶，是一种与当代的对接。我们看博物馆所收藏的古代木雕作品，都是以当时大众所喜闻乐见的题材去雕刻成作品。如今我们这个时代是动漫角色最受欢迎，所以我用非遗工艺做出潮玩木偶，也是反映今日将来博物馆才会收藏我现在的作品。由于我的时间成本较高，所以不会去使用便宜的材料。我研究过博物馆里面木雕，收藏的是以黄杨木及紫檀为主，这也是我所选用的主材料。作品的稳定性较高，易保存，不皲裂。此外，结合了机关的结构设计，使木雕可以表演动作，也不新奇。外国称它是 automata， 然而中国最早可以追溯到由古代木匠鲁班发明了机关木鸢及木车马等，而我只是整合文化，交织出时下生活的有趣记录，也做成我儿子的玩具。关注潘大师，生活像首诗。